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真欢迎咱会当搁一摆来到伫读圣册部文字这个节目，互咱透过读现代台语圣经，做伙学习怎样讲台语。今仔日咱真欢喜，有一个新来的来宾伫咱中间，伊的名可能台语无啥好读，华语其实嘛无啥好读啦，伊叫瑞银。瑞银说小名叫做瑞银所以咱请瑞银小自我介绍一下无？大家好，真欢喜今仔来到这。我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历史档案馆的馆员肖瑞银。其实嘛算是咱东门教会厝边这历史档案馆其实就伫咱附近尔。今仔真欢喜来到这个节目，甲大家做伙来读圣经读圣册部文字。好，会当小介绍一下这个历史档案馆到底是有啥物功能？历史档案馆呢，其实就是咧收藏咱长老教会对早开始所有甲历史有关的文物像咱教会，咱嘛有较早可能有一寡有经有变教会早期的可能有椅还是讲咱有一寡历史的档案咱的圣人名册，还是讲咱早期的圣经、圣诗嘛有一寡是讲教会人的记录还是讲咱开会议记录等等遮的资料咱拢知影讲，随对着这时代的变化。过去的物件其实拢有伊所重要的意义所以历史档案馆就是做一个管理甲典藏的单位是属伫咱长老教会，所以阮拢收藏对19世纪以来所有咱教会、长老教会还是讲机构单位这早期的资料，就是阮遮咧收藏的。好所以虾米人会当去使用这个档案馆其实大家人拢会当来使用，就是即马阮伫档案馆，阮收的物件，当然有像讲，圣经，有直接会当看会到的，嘛有已经数位化，放伫电脑顶头，会当来调阅。当然你若有需要做一寡研究，还是讲咱想要了解教会的历史。或者是讲我家己过去我的家族有足侪代伫教会毋知有较早我阿公还是阿祖，因迄个时阵做长老，还是因迄个时阵做伙奉献地要去教会，毋知有遮个资料无？拢欢迎会当甲阮联络来查遮个资料。好，安尼大概小可有一寡概念就是所有人其实拢会当使用这个资源，有足侪古早的遮个资料拢放伫咱的档案馆内面。所以邀请咱的观众朋友，如果咱有兴趣，其实咱拢会当踮伫上班的时间去到伫档案馆，会当参观，会当了解内底到底有啥物款的资料。所以今仔日咱欢迎瑞银会当踮伫咱中间，咱要做伙来读圣经。咱今仔日的范围，咱要对马可福音第7章的14节，继续要读到第37节。今仔日范围较长所以咱会对马可第7章14节读到37节，咱就请瑞银来带咱读圣经。好，马可福音第7章14节，什么才会互人无清气？耶稣阁叫众人来，甲因讲：恁大家拢着听我的话，着了解，对外面入去人内面的。无一项会互人无清气，对内面出来的物才会互人无清气。耶稣离开众人，入去厝内，伊的门徒就问伊即个譬喻的意思。伊甲因讲：安尼连恁拢无明白哦，恁减无了解，对外面入去人内面的，拢袂互人无清气。因为对外面入去的，毋是入去心内，是入去腹肚内，后来放落去便所。耶稣安尼讲，是指所有的食物拢清气。好，几个所在敢若简单的调啦，头一个是譬如，嘿，过来入去心内，其实迄拢是小可声调的问题所有的食物拢清气。这几个所在咱小注意一下就会使。好，佮继续对20节来。20节，伊佮讲，对人内面出来的，
才会互人无清气，因为对内面出来的，就是对人的心出的有歹念头、疏通、饕餮、凶杀、凶杀、奸淫、贪心、邪恶、奸诈、放纵、放纵、穷、嫉妒、怨妒、诽谤、骄傲、袂晓分别是非，这个一切社会事，拢是对内面出来的，这才会互人无清气。好，头拄迄几个字真正足歹读的吼，奸淫、贪心、邪恶、奸诈、放纵、怨妒、诽谤、骄傲，袂晓分别是非。这几个真正无好读。所以真正莫有歹念头。莫有歹念头是正确的，因为无好读。好，来24节。外邦妇人的信心，耶稣对遐出发去太尼地区。伊入去一间厝，无爱人知，毋过无法度保密。随时有一个妇人听到耶稣的代志，就来跪伫伊的骹前。伊的查某囝互邪神附身。这个妇人是出世伫苏利亚腓尼基的希腊人，伊求耶稣甲伊的查某囝赶鬼。耶稣甲伊讲，着先互囡仔食，摕囡仔的食物，迄互狗仔食毋好。好，迄地名真正拢是真困难的代志啊，就是泰尼啊，后壁这就是苏利亚、腓尼基，地名通常是无好读，因为主要这拢翻译的，所以其实要翻过来台语要读好真好嘛是。咱来熟悉，伊大概安怎讲吼？好，来过来28节。妇人应讲：主啊，桌仔骹的狗仔拢食囡仔的饼油啊。耶稣甲伊讲：因为你即句话，你通转去，鬼已经离开你的查某囝啦。妇人转去因兜，看到查某囝倒伫床里。鬼已经离开，耶稣医治一个聋哑的人。耶稣佮离开太尼地区，经过西顿以及地加坡里地区，来到加利利湖。有人带一个袂听见、佮袂讲话的人来耶稣遐。恳求耶稣甲伊换手，耶稣带迄个人离开众人迄边啊，穿砖头啊入去伊双边的耳孔，佮配烂抹伊的舌，然后仰天吐气，甲伊讲：伊发呆，意思就是开。迄人的耳孔随时开。治军令讲话讲甲真清楚。耶稣严命令伊毋通甲人讲，毋过伊愈禁止因若出力报扬，大家拢非常着惊，讲伊逐项拢做甲真好。连袂听见的人拢会听见，袂讲话的人拢会讲话。有几个所在头拄有讲吼，穿金头啊，啊，过来迄个治军令，就是原本一个会教的人，啊，治军忽然间伊就灵去啊，伊开始会当讲话啊，有当时啊。咱咧读台语嘛是安尼嘛，读到拢毋知影要安怎读啊，但是。当咱来顺时的时阵，咱治军灵气啊，随时咱就愈读愈好。所以后壁遐就是因愈安怎就愈安怎，毋是哪安怎，嘿，愈禁止因愈出力报用。
所以这个所在小注意一下就好啊。好，这是今仔日咱所读的所在踮伫马可第7章的，咱头拄对14节读到37节。真感谢瑞金今仔日带咱来读台语的圣经。煞遮咱就继续将时间来交予月亮阿嬷，予月亮阿嬷来带咱听伊的台语到底甲咱有啥物款的差别，嘛会当真做咱真好的学习，那就交予月亮阿嬷咯。马可福音第7章14节，什么才会互人无清气？耶稣搁叫众人来，甲因讲。恁大家拢着听我的话，着了解。对外面入去人内面的物，无一项会互人无清气；对内面出来的，才会互人无清气。耶稣离开众人，入去厝内，伊的门徒就问伊即个譬喻的意思，伊甲因讲。安尼连恁都无明白哦，恁减无了解，对外面入去人内面的，拢袂互人无清气，因为对外面入去的，毋是入去心内，是入去腹肚内，后来放落去便所。耶稣安尼讲，是指所有的。食物拢清气，伊阁讲，对人内面出来的，才会互人无清气，因为对内面出来的，就是对人的心出的，有歹念头、私通、偷窃、凶杀、奸淫、贪心、邪恶、奸诈。放纵、怨妒、诽谤、骄傲，袂晓分别是非，这个一切邪恶的事，拢是对内面出来的，这才会互人无清气。外邦妇人人的信心，耶稣对遐出发去泰尼地区。伊入去一间厝，无爱人知，不过无法度保密。随时有一个妇人人听到耶稣的代志，就来跪伫伊的骹前。伊的查某囝互邪神附身。这个妇人人是出世伫叙利亚腓尼基的。希腊人，伊求耶稣甲伊的查某囝赶鬼。耶稣甲伊讲，着先互囡仔食，摕囡仔的食物，迄互狗仔食毋好。妇人人因讲，主啊，桌仔骹的狗仔，都食囡仔的饼油啊。耶稣甲伊讲。因为你即句话，你通转去，鬼已经离开你的查某囝啦。妇人人转去因兜，看到查某囝倒伫床面，鬼已经离开。耶稣医治一个聋仔的人。耶稣搁离开泰尼地区，经过西顿以及地卡普里。地区来到加利利湖，有人带一个袂听见、阁袂讲话的人来耶稣遐，恳求耶稣甲伊换手。耶稣带迄个人离开众人去边仔，藏砖头仔入去伊双边的耳孔。搁配烂抹伊的舌，然后天吐气，甲伊讲，伊发呆，意思就是开。迄人的耳孔随时开，治军令讲话讲甲真清楚，
耶稣严严命令因，毋通甲人讲，毋过伊如禁止，因如出力报扬。大家拢非常着惊，讲伊逐项拢做甲真好，连袂听见的人都会听见，袂讲话的人都会讲话。感谢咱亲爱的观众朋友对咱这个读圣册部文字节目的支持，互咱会当不断透过读圣经来学习台语。每一礼拜，咱邀请无同款的来宾踮伫咱中间。每一个少年人因的台语程度拢无同款，但是重要的是，我期待会当带因开始学习开嘴讲台语。有可能小可讲袂标准，有可能迄个腔嘛听起来怪怪，但是抱着鼓励的心，我想慢慢来锻炼，一集来练习的时阵，咱的台语会愈来愈好。咱的圣经节目，咱也特别摕一本，用这本来做咱的版本，这是现代台语的译本。这个译本踮伫今年度这一年中间才出版。是足侪圣经学者以及牧师用真侪时间来做翻译的工作。我相信这本圣经对咱学习台语会当带来真大的帮助。伊一边是汉字，一边是白话字，所以咱会当两边做伙来三对照来慢慢练习。所以嘛，鼓励咱亲爱的观众朋友，若是你也未买这本圣经，我会鼓励你，会当到伫广播社，还是踮伫圣经公会来买一本属伫家己的台语圣经，缀着咱的节目，通马靠好音，慢慢来读，咱就会哪来哪得到进步。搁一摆感谢大家对这个节目的支持，因为有咱大家的分享，会当做伙推广台语，互愈来愈侪少年人，也是愈来愈侪后一代。开始开嘴讲台语，做伙也对上帝的话得到祝福，感谢大家平安。